你是柠檬什么人？哦，柠檬是个人？是小偷吧你？我小偷偷垃圾呀、啊。哎，你谁呀、啊？你又是谁呀、啊？柠檬呢？什么柠檬啊？我装什么呀？你是柠檬什么人？哦，柠檬是个人？废话，你不认他？是小偷吧你？我小偷偷垃圾呀、啊？哎，你有毛病吧？这我家。你说谁有病呢？我说你有病啊！哎，兄弟，不好意思，误会，什么误会？哎、这儿啊，你谁呀、啊、你？哎，不好意思啊，贼！干嘛误会？你说柠檬搬走什么时候的事儿？哎呀，得有一礼拜了吧？那他怎么没跟我说一声？你又不是房东，跟你说干嘛？不是他为什么搬啊？搬哪儿去了？没说。不是他不说，你不会问一下？我还真问不着，那人家私事我怎么问啊？再说了，我觉得搬走不是什么坏事。说什么呢？哎，该不会是我没掏他那个项目，是因为不高兴了，给他上眼药吧？不行，我得问问。陆明明。你这样特别像个渣男，你知道吗？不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哪儿像渣男了？我不投那个项目，是有客观理由的。这是项目的事儿吗？你不觉得你对柠檬的关系有点过吗？有吗？没有吗？我是怕他被别人欺负了。那我请问你，你是站在什么立场说这话？老板啊，啊，钱老板。哎，算了算了，不说这事儿。对了，一梦那个连展的事儿弄得怎么样了？嗯，这是展厅布置和展会流程，你先看一眼。然后梦姐的作品正在从美国空运过来，这事儿美术馆会负责对接。你把物流信息给我要过来，到时候我安排车去送。哦，好嘞，我这就要啊。